Hello， 我昨天要跟大家说，我昨天发现我的异音来源。我不是说我这边有一个很第一名高频哼声嘛，就是这一块。然后这不是说有涡轮的，涡轮电磁阀的声音跟，那个冷热水管。结果我今天等等就要去把这个拔掉试试看，应该就是这个声音。哎呀 ，Let me see。我们来看，从这边下方的时候，看不看得到？看到没有？白白这一个，这个是空气清净机，什么负离子清净机，这个800块一支。那时候第一次保养啊，然后那个1000公里的时候，他问我要不要装，我想说，还好没多少钱，装一下，因为新车嘛会有味道，装一下。结果啊，他突然之间就是从那个时候，好像我记得就开始有这个低鸣的的声音了。然后昨天因为真的还蛮刚好很安静，晚上很安静，然后我就觉得它很大声，我就想要找一下能不能解决。我就发现到好像是它，等等我就要去把它拔掉。好了，我的臭氧负离子空气清净机拔掉了，然后我开了一下子，发现到，没错，我扰人的异音，不见了，就是它，这800块干扰了我好几个月 ，shit man。还亏这台车隔音这么好，付了一台这种，跟它怪的。那有没有用，我自己是不清楚。反正新车时期过了，我也不需要什么什么空气清净机也不用，因为我有不好的习惯，所以我不需要空气清净机。然后大家不是说，我有没有改电则啊？没有，我有没有装电鼠也还没有。因为我买了这台 iPad Air 2，好用。哇，刚刚有人打扰我分享 iPad Air 2，所以我想跟大家新分享。其实我第一天拿到的时候啊，我真的不会用，因为我没有用过这种平板。但我发现到，用到爆炸啦！因为它本来就很轻，碎我用 Smart Cover 不是 Case， 因为我觉得裸机最棒，而且这种东西本来就大部分都放在袋子上。哎呀！看到我在看漫画啦，然后示范一下，我觉得它最威的地方，顺到爆炸哦！轻轻一捏，就回来桌面，然后好像是这样，对，你看，什么返回键都不需要了，我们都不需要返回键了。YouTube 也超好用的，shit， shit， 哇，刚刚忘记开网络 ，sorry。那我们来点一下大家一定最常看的购车志。假设我点个这个啊，我平常应该这样看，对不对？这样看。好处是一捏，哇，一捏小，
一把大，你摇，你好了 ，OK。我先来示范一下我的 iPad， 你搜一下那东西。哦，想在里面抽烟哦？没有啦，抹烟味。可能是旁边那个施工的阿伯抽烟飘进来。差不多，先这样。